的说红花钱能够换成吃，吃过就可以的。实行的，实行的啊。哎，儿子咋这样？哎，不，走，快，走，那边去领钱。领钱？有啥子钱？走啊！这领钱，这身上给领钱，流转费。翻下了。走，他去领钱啊！走，快点，跟他谈。哎，让老板来嘛就。走，有人到处打量嘛，找不到。那我手脚快高点的。哎，我今天穿身上嘛，脱裤子了。我现在眼睛忙着跟你去搞。也挣得那个嘛，五分之面，基本上都是几个。太厉害了，太厉害了。这是发财了，还要啥子发财哟？今天给领了点流转费，我们那个生产队的很多土地都流转出去了，然后这个钱就是今年子的流转费，已经拿到手了。怎么整的？你在那边，我给豆儿提出嘛？这是我老汉儿的钱，不得我的，我老汉儿的这是。哎，豆儿，我打两脚嘛。小事儿个，我像小老汉儿，我打两脚嘛。不，打一脚一脚。不打费，不打费，我老汉儿的。那我给买点东西吃个的。吃二两花生，走。吃二两花生，两斤都不剩，吃二两。二两，哎，真的是。今天跟着你混的，安逸。今天是两斤花生，至少你买二两，三两，三两就不用多。半斤都不买。那日子好难，那哪有钱？弄不起，揣一点水就得了。不是我还有一件酒还没喝，回家给喝，走。哎，称半天称浓，啊，一斤大姐，我屋头有啤酒那些。全都给你们吃完了。小伙子，你吃好了没？我不吃，我背的，我不喜欢吃没的味道的。这个有味道，有味道的，这有味道。你尝一尝吧。你先把这花生给我拿点米酒来。哎，这花生。搞不得。吃瓜汤味儿啊？嗯。吃瓜汤味儿。啥酒啊？你估计有不到。瓜汤味儿。干不得。哟。哟。开起。大罐儿的。来，哎呀，干洗。来，这。我那么吃干味儿的，没吃吧？我，哎，好多年没吃过干味儿了，是。是不是比花生硬？嗯。哎呀，这两斤花生，一斤干味儿，一斤花生。两牛啊，妈你，我吃完了准走。我还摸着嘞，还摸着嘞，两路那会儿我就你吃的完。现在都不行打牌喽。这包哥都多得很呢。哼，两个干鸡子想两个，不来。真的啊，你包今天多得很。少来。酒随便你喝，花生随便你吃。打牌就不干了，打牌我不。哎，你是好儿童啊！关键是你两个晚上干就是打牌，没钱没敢看。钱没在看了噻。你要出点一，出点一没得嘛。钱没在看了噻。我拿个本本来记记嘛，像那会儿。记记，嗯，哎，那两个干就是你约两个打牌，输了就记记，赢了就片儿拿你走了。中山龙哥，我。
那个本子一直记一直记，那是记翻篇了又翻，然后又重新记，我三个人。哪年的时候？你记不？2009年。2009年，来了来了开伙食团，来了开伙食团。你当伙食团团长了吗？2007年的时候，那边我没记过，来了我两个，来了我两个，那个政治上那边。我两个一起开火记账，那是记生活费。有回吃猪开会噶，白猪猪汤，有个蒸肉，一个猪肉，一个红烧肉，一个凉拌肉，还有呀，我两个人整一桌子，究竟看吃得到好多肉，我整了10斤肉噶，没吃完。咋不吃得完？我没看完。10斤肉没吃完。10斤肉啊，用的。不，我男人说是。那儿还不是谁不得吃，不是那种情况，那儿是我教。每次整点肉都不多吃，那主要那玩意儿吃干我就那种，我刁子就是，平常吃的少。有天放假啊，反正我两个也没事的，我就说我们整个猪开会。其实我计划了好久，噶。对，那个想起来不？师傅那是，那种要求好高，噶。要求高了之后，要求比得狠了。就是这样，我的意思就是。随便一点儿就打开了一顿。喂，这儿想起来，2007年，13年了。我死的天呀，啥子开心啊？对吧？我还拿了没有嘞？嗯，反正你给我整点菜嘞。那会儿。哎呀，喝的差不多了。我也喝的差不多了。哎，我整两三瓶了。今天晚些敞开喝。别说我有消息，我还得有啤酒啊，有2斤，差不多。你酒哪个要喝得好多嘛？喝多了，哪个要造？你看嘛，等一下要造。平时一个二个的耀武扬威的，喝那酒要造，我就不像你们两个。我没说。喝那酒要爬茶车，要爬媳妇儿。我不像你们两个，哎呀，买个吹气，喝了两口马尿，开吹气了。哎呀，那边，头回二六子娃儿满周岁。我走那个吃酒来。那天晚上，差几点喝醉了。第三都喝醉了。我转来在那弯弯头，看到有三个叉子。查车的，我走就给我感觉刚打过招呼，我说你查车啊，查车喽，他说啊我查车，他说哎那是王婶儿吗？他说你可是不是喝了酒？我带二六子给喝了滴点儿，喝了一瓶白酒。喝啤酒就没有输住，你有点妄想。那时候那听到我，那时候你喝得多哦。那看到我好站得好，不当站得稳，我说没喝好点，就高兴。继续你管他那么多，继续吹嘛。他说。他说你喝酒要我送你回去不？我说不晓得，我已经忙，我就走了噻。我说那就放你走了。哎，你我说就放你走了。你干活路，你忙，我就想回去。他就说我就放你走了。哎，你不要了。他不放我走啊，船。在本地的好啊，面大人大。面大两个字。他查车，我又没开车，他拦到我咋子？哼，既然这么子，看来还是只能喝酒。这个喝酒又不犯规，对不对嘛？啊，那边儿，你说的对的。犯规不嘛？对了。哎呀，还喝呗？不用，还喝呗？不用，还一共还喝呗？今天刚刚的还喝呗？哎呦，这回去
不，你，我要不我都是记住，我大部分我都是记住。然后我等会儿，等会儿记住，交完钱，交完钱就不会个，感觉我等会儿记住。来来来，摊桌子去。我给拿标本，你把收拾好。耶！耶！哎呀，大头！耶！没有不嘛了？我再不排骨了。我没花了嘛？没，我再不排骨了。那我爹这个把豆也吃了哟。豆豆豆奶水，你等一下。